的方式是一下子买很多食材的方式吗？我大概1周会买个1、2次吧。1、2次。但我也很少出去菜市场买，都是点外卖，点到家里来，然后直接点水果和蔬菜，对吗？肉不是点做好的，而是点食材。对，点食材。但是他食材的一次就会送很多，你总不能跟他说我只要1根香蕉这样，他就不卖给你啊。对，我还碰到过一次，月月买那个食材回来，我当时就特别惊讶，他挺有生活情趣，拎了几个塑料袋，我说你干嘛去了？买菜去了。然后有一次我去机场，又看到他在那个停车场。后来我出那条仓回来，又看到他停车场，我一度怀疑月月是不是兼职在停车场收停车费。他永远在那，因为他很奇怪，他不下停车库，因为那个库啊，就是这么大个弯，我每次坐完要晕车。哦，他永远都在地面上，所以我在地面上永远能看见他在停车场。我想问一下月月，为什么你有这么多奇怪的东西？就习惯性就是看到就想收藏了。婆婆你呢？如果她也买一些奇怪的东西堆在家里，你可以吗？可以，只要床是干净的就可以。你可以吗？看在哪里，就是装饰品这些奇奇怪怪我很喜欢，什么沙发什么漂亮的，就太多东西就不是那么 OK。你 OK 啊？我其实也不 OK。干干净净最好。不是，我觉得是这样，我希望可以有不同的区域，就是他有他自己的一个天地，他想怎么堆都可以。但是我觉得我不喜欢家里到处是东西，我不管是北京的家还是长沙的家，我朋友就说，哟，你有在住吗？都觉得我家里是很没有生活气息。我们家真的好多东西。但是我的习惯就是我不喜欢外面有很多东西，我有很多东西我都尽量把它收纳起来，或者就放到一个小的地方，就是没什么东西。就一个客厅必须是一个客厅，就不要厨房的东西出现在客厅里面，是这样意思吗？我的意思是，比如说这件东西它的用处没有那么多的时候，我就会找个地方收纳起来，我不会让它，比如说1年才用一次，但是它占据一个24小时都会出现在视线里面的地方，这是我不能接受的。经常出现的东西才有资格出现在外面，其他东西应该是收起来的，我是这么想的。所以我的就一直没什么生活情趣，就是这个原因。鹏鹏去过我家，然后嘉尔也去过我家。就下次你去我家看，就是正常的一个很平淡的家，但是我没有很多东西，简约，很简约，简约不简单。